位于美食中心内的气球充气筒突然发生爆炸，造成2间熟食档严重受损，并殃及3辆轿车。所幸事件未造成人员伤亡。这起惊险事故在1月2号中午12点发生在嘉义区拉玛英达花园。嘉义警区主任纳兹荣发文告指出，警方在下午1点接获投报后，连同消拯队赶到现场施援，证实爆炸仅造成财物损失，没有接获任何伤亡报告。他说，初步调查显示，案件没有涉及任何刑事成分。至于爆炸的确切原因及财物损失情况，还有待进一步调查。另一方面，雪州消拯局助理局长阿莫穆克里斯指出，该局在中午12点40分接获投报后，从嘉义消拯局派出了1辆消防车及6名消拯员到场。他证实，一个存放在帐篷内的气球充气筒发生爆炸，殃及了3辆轿车，分别是 Proton Vira、Asia 及 Myvi， 其中 Proton Vira 受损最为严重，损坏程度达30%。